最近很多单位年终体检，然后体检之后拿到那个体检报告，看到报告里面写膨出、斑块、反流，看了之后就很慌。我是吴寿全医生，今天我就告诉你，这些诊断听着吓人，其实是你身体衰老的正常表现，根本不用怕。先说一个常见的轻度腰椎间盘膨出或者突出，这些名字听着很严重，其实它就像你的皮肤长了皱纹一样，是脊椎正常老化。如果说没有压迫你的神经，引起脚痛啊、腿麻，根本不用处理，不要瞎折腾，吃药啊或者做手术。接下来就是老年人偶发的心脏早搏，很多人看报告一听到早搏就很紧张，觉得心脏要出大问题。其实偶尔早搏，它就像你的心脏打了一个嗝，没有症状是不用管它的。但是如果说很频发的早搏，出现头昏、胸闷、心慌、胸痛，那就赶快挂心内科看一下。再说说颈动脉斑块，听着感觉这个血管就堵了，很吓人，赶紧吃药，吃阿司匹林，吃他汀。其实动脉硬化从30岁甚至更年轻就可能会开始，小的斑块没有导致颈动脉狭窄，根本不用吃药，定期复查就可以了。但是要稍微运动，吃清淡一点。接着来说心瓣膜轻度反流，比如像2尖瓣、3尖瓣轻度反流，它就像几十年你们家那个门它有点漏风，轻度反流它只是心脏老化的正常现象，如果不严重不需要特殊处理，不要自己吓自己。还有轻度骨性关节炎，尤其是膝关节、髋关节长骨刺、软骨磨损，那听着就像关节要报废了，其实就像你的头发长了这个白头发是一样的，它是关节正常的衰老。平时你要保护你的关节，不要过度担心或者乱用保健品。最后就是肝囊肿、肾囊肿，年纪大了，这些囊肿实际上就像小水泡一样的，是很常见。只要这个囊肿不大，没有压迫你周围的组织，就让它安静的待着，每年体检看看就行，不要信什么排毒啊、按摩，你弄不好反而惹麻烦。所以拿到体检报告不要慌，很多听起来很吓人的诊断，在我们医生眼里可能就是已越正常老化，下一个病人。当然具体情况还要具体分析，最靠谱的做法是把你的报告给医生看一下，不要自己乱猜测、乱想、乱吃药。关注我，带你少走健康弯路。